Hello， 大家好。因为最近一直在拍戏，所以就很久没有给大家录东西了。然后今天好不容易早收工，所以准备为大家介绍一下我平时在组里面会带的开工包。首先是一个这样的包，我在网上买的，好像200多块钱。它就是有很多这样的袋子，可以放东西的。然后这也是要还有专门的这种纸抽的，抽纸也特别方便。这个是我的一个软夹，我可以用来夹剧本呀，然后通告啊，这样的话就会，我觉得会保护纸张嘛。这个软夹我也是在，哎，好像实体店买的，然后挺便宜的，好像10毛钱。感觉回到了读书时期。这个保温杯是野兽派的，然后首先我觉得颜色特别好看，然后还特别特别保温，所以我觉得非常好。这是我最近就是的爱用物里面的非常爱的一款。因为我爸爸给我邮寄了很多梨，然后我会有的时候会炖一些梨汤，然后就带着，就是感觉好像是早上炖的，一直到晚，然后那有点，哦，对，是的，到晚上都是热乎的。如果我没有就是把它这么打开晾的话，有的时候这么太热了，我就会这样打开晾它。对，如果不打开晾的话，晚上都是热的，我觉得特别好。因为这个伞就特别好用，就是可以遮阳，也可以下雨的时候也可以打。这个是我在淘宝上买的，好像58块钱。很小，就携带也很方便。然后还有充电宝，这个一定要带，然后记得带线。我经常会就是带了充电宝没有带线，干着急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 WiFi， 移动 WiFi， 就有的时候可能手机的信号会不好，然后这个 WiFi 就有大用处了。小零食，辣辣的，但是也不是那种就是辣味的那种，我觉得蛮好吃的，还是素食，不用担心长胖。唇膏，因为有的时候嘴唇会很干，然后就会涂一层这个。然后它也不是那种就是带亮片的，所以不用担心，可以尽情的涂。木糖醇就是礼貌，就是饭后要服用。但其实我最近一般都是在用漱口水，然后李士德林的漱口水，但是我都用完了，昨天把最后一条给用了，我会再去备货。我觉得就是要，为了就是礼貌嘛，然后一定要就是。整个人就是要干干净净的，然后口气清新也是非常重要的。还有就是这个，哎呀，强烈推荐，这个特别好用，就是碘酒棒，因为我经常会受伤，然后这个就是在伤口上涂就可以，然后我觉得特别好。来，直接下来。